佳佳，这事情不怪你，你没有错。那是谁的错？我先害了叶梅，现在又要害死钟副院长。 当医生是你的梦想，当医生有什么错？你知道咱们身上这件白大褂意味着什么吗？嗯，当我们穿上这身白大褂，我们肩上就已经担负起了救死扶伤的责任。 站起来！唐玉霞，你站起来！你看住我！看住我！ 钟副院长一定会醒来的，院里这么多专家陪着他，我相信他一定会醒过来的。唐玉佳，你是一名医生，你是一名优秀的医生，你应该为此感到自豪，感到骄傲，明白吗？ 依，师兄，小豪他怎么样了？刚烧起来。行，你赶紧回宿舍先陪陪雨佳，我怕他出事情。我这儿，小豪我来陪着就行。雨佳他怎么了？你赶紧回去吧，回去你就知道了。好。
然后哥哥，小豪，哥哥知道你现在很不舒服，但是想不想和哥哥一起去玩一个游戏啊？玩什么游戏啊？咱们去拍照片。哎，申医生，情况怎么样？您看这个，这个是，这是个肿瘤。易老师。唐维佳怎么样了？你还是先看看这个吧。孩子在哪儿呢？这是小好的片子。楚医生知道吗？还不知道呢。那我先去照顾小好了。李梅，怎么了？老师情况怎么样？非常不好，还在抢救，失血过多。